介绍，因为她是我们台市一位最年轻、最活泼、最貌美、天真浪漫的一位小姐。哎，张琪啊，哎，我在台视有10几年了，我从来没听说过有个这么动人、这么漂亮的女孩子哎。眼睛不放亮一点，你都不会欣赏的。真的。真的。哦呦，我这个人一听到漂亮的小妞，我就出来站在这里，你没看到？我跟你讲，废话少说，我们马上呢，请她到台上来，让我们的观众也欣赏一下。哎，谁嘛？那就是轰动全省的阿皮婆小妹妹。我要来照啊！阿皮婆，一二，立定。老师好，小朋友好，同班同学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哎，再告诉我们这个书包里面都装些什么课本？英你也免客气啊。安尼哦，就要看一个哦，这样子哦，怎么带个洋娃娃呢？迄阮孙子在耍的啦。哦，在耍的哦。我看看，哦，怎么还有奶瓶呢？这阮孙哦伫咧食啦，阮孙是跟我同班同学咧，啊我也着读书，也着带孙啦。哦，所以他非常辛苦啊！我看看，哎呦，我不敢再拿了，这个尿布也带出来了。啊，我惊阮孙尿尿落去啊，都废去啊！我们把你孙子用的东西呢，全部装进皮包里面，书包里面。考哦，袂当读册，阻碍到我的工作呢呢。真的，这个学无止境，人呢长到老学到老。阿皮婆这个入学的精神呢，实在很令人敬佩。开始灯谜了。阿皮婆，阿皮婆，你就要走。我讲者，即摆吼要猜灯谜啦。你要看卖吼，小人看呀，举手较紧哦，你再甲点，好不？我们来六题，好不？好，你倒3讲节哈。来，志在发财，设一个国民，志在发财。啊，阿皮婆，你点哦。抱啊青青一个。抱啊青青一个啊！伊讲意大利咧，唔知对啊唔对咧？互你拍算就好。讲了啊，对啊啦，对一个，哎。子孙满堂，福气盈门。当然了，我们台湾电视公司所有演艺人员也祝福所有在座的各位、在场的各位，子孙满堂，福气盈门。设饮料商标一个。这个牙签，这个什么？双喜呀，双喜不对。提出来的。哎，小姐，小姐，养乐多啊！哎呦，这么大一箱，来。我们这样的好不好？你从这边麻烦这边前面的小朋友往后传一下好不好？谢谢，好不好？那丢下去打个头不得了，拜托往后面传一下，谢谢。哎，第13题，大水冲不倒龙王庙，本省寺庙名，镇澜宫，答对了。阿皮婆，今嘛这单元到这哈。多谢你，祝你身体健康。好，我们欢送阿皮婆，谢谢。非常谢谢阿皮婆。身体做好，请安尼来你看哦。